各位长辈朋友，您知道吗？平衡不是年轻人的运动专利，而是我们60岁以后每天都需要的生活保险。一个稳定的步伐，让您能自己买菜、散步、陪孙子玩耍；一个不稳的脚步，却可能让日子突然变得困难。好消息是，平衡不是天生注定会消失，它是可以透过简单练习慢慢找回来的。我是李建华，医师行医30多年，陪伴过许多长辈，走过健康的高低起伏。今天我想用最简单的方式带您做3个人人都能上手的动作。他们不需要器材，不需要大空间，每天只要几分钟就能唤醒身体里的平衡系统，让您走路更稳、更有自信。在开始之前，请您帮我一个小忙。如果觉得这些内容对您有帮助，请订阅频道并开启小铃铛，这样每一次我们的新影片您都不会错过。同时也请在留言区留下数字1或0，有帮助留1，没有帮助留0。您的回馈会让我知道该如何准备更多贴近您需要的主题。还有一点，别急着离开，因为在影片的最后，我会分享一个小秘诀，让您更容易把平衡训练融入每天的生活习惯。这样不需要花大钱，也不用到健身房，您就在家里就能把身体练得更稳。那么，我们先从观念开始，看看为什么平衡不只是肌肉的事，而是神经、感觉、姿势一起合作的结果。朋友们，很多人以为平衡就是腿要有力，肌肉要够，其实那只说对了一半。临床上我常看到一些长辈，明明肌肉力量还不错，却一转身就晃，一下楼梯就心慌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平衡靠的不是单一条件，而是好几个系统同时在合作。最重要的4个系统是眼睛、内耳、姿势控制以及身体的感觉神经。这些感觉神经藏在关节与脚底，好像小小的感应器，会把我现在站在哪里、脚用多大力的讯息传到大脑。年纪大了，这些小感应器变得迟钝，反应慢了一拍，就容易失去平衡。我常用一个比喻，我们的平衡像一张3角凳，第一角是眼睛，看清楚地板和前方；第2角是内耳，感受头部和身体的动向；第3角是脚底和关节的感觉。如果少了一角，凳子就不稳，3角都退化一些，就更容易晃。这也是为什么有些人觉得站着还好，一走就不稳，因为系统在动态时更需要合作。您可能有过这样的经验，晚上起来上厕所，灯光昏暗，脚下没有看清楚，就觉得人要倒。这时候是眼睛和脚底感觉同时受挑战。白天走在市场，被人不小心碰了一下，能不能即时稳住，就靠身体里的神经和小肌肉立刻做出反应。好消息是，这些系统虽然会随着年龄退化，但不是完全不能改善。透过针对性的练习，可以重新唤醒它们，让大脑和肌肉再度学会合作。您不需要每天大运动量，只要几分钟的小动作，就能慢慢把平衡找回来。接下来，我要带您练第一个最基础的动作，也是我们走路时最常用的基本动作——重心转移。各位朋友，现在我们就从第一个最基础的动作开始，重心转移。这个动作看起来很简单，但它其实是我们每天走路时最常用的动作。如果能把它练稳，走路、转身，甚至跨一步，都会更安心。动作准备，请您先站在墙边或流理台旁边，脚打开与肩同宽，身边最好有一张稳固的椅子，必要时可以扶一下，增加安全感。动作步骤：第一步，慢慢把重心移到右脚，左脚还是贴在地板，但轻轻地，不要完全抬起，保持3、5秒。感觉右边的臀部、大腿和脚踝在出力。第二步，慢慢回到中间，再把重心移到左脚，
同样保持几秒钟，就这样左右来回，像在做一个小小的摆动，依次大约做10、12回合。动作要领，不要急，速度越慢越好，保持核心微微收紧，好像肚脐往内靠。记得呼吸，移动是吸气，停留是吐气。真正的魔法就在停顿那几秒。为什么有效？因为这个动作会重新唤醒脚底和关节里的小感应器，它们会告诉大脑我现在站在哪里。同时，膝盖髋关节周围的小肌肉也会重新开始工作，就像家里的水管久没用会生锈，一旦每天有水流过，它又会慢慢恢复通畅。朋友们，每天只要花2分钟做这个动作，您会发现走路转弯时不再那么心慌，甚至连上下楼梯都踏实许多。那么在把重心转移练稳之后，我们就要挑站下一个动作，走直线的脚跟对脚尖走。朋友们，当我们能把重心转移做得稳定后，下一步就要挑战走直线，也就是脚跟对脚尖走。这个动作能让我们在狭窄的空间或人多的地方依然保持稳定。它看起来像小孩子玩游戏，但对长辈来说是非常实用的平衡训练。动作准备，找一条走廊或家里有墙壁的一段空间，身边要有可以扶的地方，以防万一。双手自然放在身体两侧，不要紧张。动作步骤：第一步，右脚往前踏出，把脚跟刚好放在左脚大拇指的前方。第二步，再把左脚往前放，脚跟贴住右脚的脚尖。就这样一步一步往前，像走一条直线，慢慢走10到15步，走到尽头后停下来，转身再走回来，重复2到3趟即可。动作要领：眼睛往前看，不要一直低头，这样能训练眼睛与身体的协调。手自然摆动，帮助保持平衡。如果觉得晃，没关系，可以用指尖轻轻碰一下墙，晃动代表大脑正在学习，这是正常的。为什么有效？这个动作能训练动态平衡，也就是走动中保持稳定的能力。它同时让眼睛、内耳和脚底的感觉、神经重新协调。长期练习，您会发现走路的姿势变直了，不再容易往旁边偏，也比较不会被地上的小障碍绊倒。有些长辈告诉我，刚开始做的时候，1步2步就很紧张，手要赶快抓墙，但练了1周后，居然能连续走10几步，信心也回来了，这就是进步。朋友们，当我们能把走直线练得更稳，接下来就要挑战最后也是最重要的一关——单脚站立。朋友们，现在来到最关键的一招——单脚站立。这个动作看似简单，其实是检验平衡能力最直接的方法。因为当您把一只脚抬起时，全身上下所有的系统都要同时协调，核心要收，臀部要撑，脚踝要吊整，眼睛要专注，大脑还要计时指挥。动作准备：站在稳固的椅子或流里，台旁边，双脚并拢站好，双手可以先轻轻放在椅背或墙上，增加安全感。动作步骤：第一步，慢慢抬起右脚，离地大约1-2公分就好，不必太高。第二步，保持左脚站立，数10到20秒。第三步，换脚，让左脚离地，重心放在右脚，同样保持。每只脚做2回合即可。动作进阶：刚开始可以双手轻放在墙上，熟悉后只用指尖轻点，最后尝试完全放开，再进一步。可以在安全的情况下闭上眼睛3到5秒，让身体挑战更大的不确定感。动作要领：不要追求时间长短，而是追求稳定。脚踝如果一直小晃是正常的，代表神经和肌肉在做微调。感觉累了就休息，不要硬撑。为什么有效？单脚站立，
能激发全身上百个小小的调整动作，从脚踝到脊椎都在不断修正姿势。这种即时修正就是日常生活中避免跌倒最需要的能力。当您在浴室踩到水或走路时被人撞到，能不能快速稳住，靠的就是这样的反应。朋友们，每天花几分钟练这个动作，不止平衡变好，连走路的姿势也会挺拔许多。那么3个动作都学会之后，很多人心里可能会有一些疑问，应该多久做一次？可以3个一起做吗？接下来我就整理几个最常见的问题来回答大家。朋友们，当我们学会这3个动作后，很多人心里会冒出相同的疑问。今天我就整理4个最常被问到的问题，依次跟大家说清楚。第一个问题，我需要每天做吗？答案是最好每天做。平衡不像肌肉锻炼要休息，它越常练，大脑和身体的协调就越快恢复。每天花5到10分钟，胜过偶尔一次大运动。第二个问题，3个动作要分开做，还是一次全部做？我建议一次全部做，先用重心转移唤醒脚底和关节，再做脚跟对脚尖走，训练动态稳定，最后用单脚站立检验和加强。3个动作互相搭配，效果最好，而且10分钟内就能完成。第3个问题，如果我有膝盖痛或行动不便，能不能练？当然可以，只要调整方式。例如，重心转移时不需要移动太大，脚跟对脚尖走时可以靠墙，每一步慢慢来。单脚站立时不必抬高，甚至只要脚尖离地一点点都算成功。未来我们还会准备坐姿版本给需要更温和开始的朋友。第4个问题，我做单脚站立时为什么一直晃？是不是失败？朋友们，这完全不是失败，而是正常反应。晃动代表您的神经和肌肉正在学习如何修正，就像小孩子学走路，一开始一定摇摇晃晃，但正是因为这样，大脑才会进步。不要害怕，慢慢来，您一定会越站越稳。这些问题其实反映了大家最在乎的心声，不是要做到完美，而是要找到能持续的方法。只要每天有练，不管幅度大小，都在进步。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看一个真实的故事，一位台北的长辈怎么靠这3个动作一步一步把信心和稳定找回来。在我的诊间里，有一位案例至今让我印象很深刻。张先生今年68岁，住在台北。他平常身体状况不错，还能自己买菜搭捷运。可是1年前，他在市场被人不小心撞到，差点跌倒。虽然最后没摔伤，但那一刻让他非常害怕，开始觉得我是不是老了，脚已经不听使唤了。后来他女儿陪他来看诊，我建议他每天练这3个简单的动作：重心转移、脚跟对脚尖走、单脚站立。刚开始他连单脚站3秒都会紧张，脚踝不停发抖。他常笑自己说：“医师，我好像变成小孩子学走路。”我告诉他，这正是神经和肌肉在重新合作，是最宝贵的进步信号。张先生很认真，每天晚餐前固定花10分钟练习。第1周，他的转身不再那么慌；第3周，他可以走完整条走廊，不用扶墙。到了第8周，他单脚站能维持20秒，而且上下楼梯也更稳。最重要的是，他的信心回来了。以前他总担心走一走会跌倒，现在敢自己去市场买菜，甚至带孙子去公园。我常说，平衡训练的效果不只在身体，更在心里。当您感觉自己能掌控双脚，生活的自由感就会回来。这不是药物能给的，而是靠每天的小努力累积出来的。朋友们，张先生的故事只是众多案例之一。很多长辈在开始前都怀疑这么简单有用吗？可是一旦坚持下去，结果往往比想象更好。
那么，我们把个人的故事放大来看，整个社会又面临什么样的挑战呢？接下来就让我们看看台湾在平衡与跌倒上的现况与数据。朋友们，刚才我们看到张先生的故事，其实只是众多长辈的缩影。放大来看，跌倒问题在台湾已经成为一个严重的公共健康议题。根据卫生福利部的资料，65岁以上的长辈，每3位就有1位曾经在1年内跌倒。更令人担心的是，跌倒往往不是单一事件。很多人第一次跌倒后，会变得害怕走动，活动量减少，肌肉和骨骼更快退化，结果增加了再次跌倒的风险，这就形成一个恶性循环。数据显示，长辈因跌倒住院的比例逐年上升，髋关节骨折更是造成长期卧床的主要原因之一。台湾每年因跌倒而导致的医疗支出估计高达数十亿元，这不只是个人痛苦，更是社会需要面对的沉重负担。更值得注意的是，很多跌倒发生在最熟悉的地方，家里、浴室的湿滑地板、夜里昏暗的走廊，甚至是急着去接电话时的一个转身，都可能成为危险。这说明了跌倒不是运气不好，而是准备不够。如果我们能在日常生活中提早训练平衡，就能大幅降低这些意外。朋友们，社会的数据很冷冰冰，但每一个数字背后都是像张先生一样的父母。长辈与其等到跌倒后才后悔，不如现在就开始行动。如果你想知道除了这3个动作之外，还有哪些外食族或夫妻一起练的方式，也可以在留言区告诉我。只要大家提出需求，我都会准备专题影片，陪您一步一步更稳。接下来，我们再回到张先生，看看他在练习一段时间后，生活上出现了什么转变。朋友们，还记得我们前面提到的张先生吗？在坚持练习了2个月之后，他的生活出现了很大的转变。一开始，他只是照着我教的方法，每天晚餐前花10分，中做3个动作。刚开始的时候，他连走直线都会心慌，单脚站3秒就觉得腿抖得厉害。但他没有放弃，而是慢慢累积。3周后，他发现自己在转身时不再需要急着抓桌子，走路也比较不会歪一边。到了第6周，他能轻松完成脚跟对脚尖走15步，还能单脚站超过20秒。最让他惊喜的是，晚上起来上厕所，不再因为黑暗而心里发慌。8周后，他甚至带住太太一起练，2人把练习变成小小的家庭活动。太太陪他走直线，他陪太太做重心转移。练习的时间虽然短，却让2人觉得更有安全感，也更有陪伴的温度。张先生笑着说，以前我怕跌倒，不敢出门，现在能自己去市场买菜，还能带孙子去公园。朋友们，这就是改变的力量。当我们愿意每天给自己一点时间，平衡真的能慢慢找回来。您会发现，不止走路更稳，连心情也更放松，因为不再担心下一步会不会跌倒。那么，学会了故事中的经验，我们也要来总结3个动作，整理出您可以马上开始做的步骤，帮助您和家人更快建立稳定的日常。各位朋友，今天我们一起完成了3个动作的练习。或许刚开始时，您会觉得这么简单，真的有用吗？但透过张先生的例子，我们看见，只要每天坚持，平衡真的能一点一滴找回来。这不只是身体的改善，更是生活的安心与自由。我要再次强调一个观念：平衡不是天生注定会流失，而是可以透过练习慢慢强化。跌倒也不是命运，而是可以预防的。每天10分钟，3个小动作，足以改变您的未来。在这里送给您一个小秘诀，把练习时间固定下来，例如每天晚餐前或睡前，当作生活的一部分。只要成为习惯，您会发现，
不需要刻意提醒，身体会自己期待这一段时间。日子一久，平衡能力就像存钱一样，一天一天累积起来。朋友们，如果今天的分享对您有帮助，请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并把影片分享给您最关心的人。也许您的转发就能帮助另一位长辈避免一次跌倒的危险。这是最实际的爱与守护。最后也要提醒，本影片内容仅供健康资讯参考，不能取代医师的诊断与治疗。如果您本身有慢性病或特殊需求，务必与专业医师讨论后，再调整最适合自己的方法。祝福您与家人都能走得稳，心里安心。愿大家健康长寿。下次我们再一起练习。